先请教一下黄老师，你是安怎哈？不，我是左肩胛肌的那个韧带断了两条，所以去动手术。那因为现在是微创的手术，所以伤口都很小。那一共开了四个洞，所以我现在是四星上将。是安怎韧带断掉？唔知咧，我在想说是不是这个找不出理由，医生也是找不出理由。可是我在想说，我每次到我们马尔甲安置中心去的时候，那小朋友那高中的啊，那国中都很大嘛，都把我抱起来，然后或者我跟他们玩啊拉扯的过程中，自己不知道了。以前我们最多的时候，安置中心有住四十个孩子嘛，所以就是每次看到先生骂起拢就欢喜。我要伊那给你背起来哦。哎呦，你的意思是说我很重？那父母兄弟啊，你赔得起？啊，可是呢，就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呐、啊，可是就是断了两条，所以呢就要开刀。那现在就是在复健中，复健中就是怕它会粘连嘛，伤口会粘连，所以就一直要做这个爬墙的运动，就是每天这样子慢慢。那时候也谢谢你关心啊，还有佑嘉也是一直来问说啊有没有需要他帮忙的地方，所以非常感谢，尤其。那个特别要感谢这个我那个脸书上面10000多个这个网友帮我集气，希望我可以好起来。黄老师啊，大概呢，咱要讲以单亲啊，国际单亲儿童文教基金会，他做了多少事情啊？我就觉得说，这新民一定爱波比的啦。咱讲新民有来哦。给我帮见啦，我有看见啊，对不对？我看见，五仙那个做新风牙，四仙较大仙，一仙较小仙啦。我还是不太信邪啦，当然很感谢啦。后来我就问我那个去帮我那个拜拜的朋友，他就说，我照相给你看，你就知道你梦的是真的还是假的。结果他就把那个这嘉义新风牙，那头前咧拜的那相翕起我看。本尊当然不行，对啊，头前咧替办代志遐人，真正五，我以前讲五家，未使讲五家，但讲五尊啊，五仙的对啦。就真的五仙新风牙的替身啊，然后四仙较大仙，真正一仙较小仙。哎呦，中来呢，来波比呢，真的啊！医生，我跟医生分享这个故事，医生也是说，那医生说他因为是。我是名人嘛，他还是有点紧张。然后我是第一刀7:30，可是他没有赶上时间，所以他是说，他又担心说处理不好。可是他说那天动手术，他说真的是他自己跟我讲说，好像有神助啊，他就特别的顺利。他说黄老师可能真的跟你善事做多了有关系啊。可是我也不希望这样子去影响大家迷信或怎么样，但是这是发生在我身上，所以你问我只好讲。是，这不是迷信啊。就是你做好代，搞不好真正生命都真正来给你保庇。我妈妈讲人爱嘛都人嘛都信。对啦，可能是。哇，恭喜哦，一切顺利哈！王老师这手术开5点钟的，也是不容易哈。